台語字真趣味，鄉親啊，無卡紙，台語安尼寫，無卡紙。阮的地頭的迄個調式念，無卡紙，無卡紙。白費力氣，無濟於事，沒有用。台語講無卡紙。你西裝打扮創甲水當當，嘛無卡紙，因為風雨實在是太大了，無一個啊就甲你吹甲亂糟糟。因的立場甲觀點都無共款，講過較久嘛無卡紙，袂有共識啊。你無對症落藥，試過較濟偏方，嘛是無卡紙。無卡紙的卡，胡椒下較濟咧，較出味。這領衫比迄領佫較適合你。卡是鼻音，文音是教，計較。會得過就好，唔通傷計較。你只搞計較，無怪會顧人怨。這字還佫有一個音駕，駕車，唔通駕車，駕車真危險。今仔日的台語字無卡紙，實在真趣味。